刘培元的英文教室一字多义篇啊，已经讲了716个啊，一字多义啊，一字多义是英文非常重要的一个单元，非常非常重要。好，你看我这边有15个 YouTube 频道啊，现在看那个《常识宝典》英文秘籍还有正确发音的比较多啊，但我觉得很奇怪，这个当然一般人可能还搞不懂，就是像我觉得非常重要的一字多义啊，基本单字啊，这些有些非常重要的，还有特殊文法篇啊，反正看的人比较少，这几个很重要啊，因为一字多义啊，这个英文单字是英文最重要的元素嘛，单字嘛。如果单字功力不够的话，基本功不好，那就其他就不用谈了。而这个单字啊，不是说你背多少单字啊，你记多少单字啊，而是扎不扎实啊。你说你背了啊1万个单字很多了，应该天下无敌啊，什么文章啊，基本上都 OK 了，不是啊，很多你看不懂啊，看得模模糊糊啊。一个就一字多义，它意思会跑啊；另外一个就是它有些啊。你以为认识，他不认识啊，其实你搞不懂，叫做成语啊，像这两个。所以我后面的这个频道很多视频都在讲这些东西。你看像 hash 一般比较常讲肉末啊，肉末洋芋泥，这烤洋芋啊，这西餐啊加奶油啊，这烤啊弄软软很好吃，再加点肉末，更有肉味，更有饱足感，太好吃了。啊，这个西方人喜欢吃这个啊，我们东方人现在越来越接受西方食物，可是它也可以是混乱了，乱七八糟啊，混乱了，乱七八糟啊，这肉末洋芋泥跟乱七八糟意思不太一样啊，虽然都是名词啊。hatch 一般讲孵蛋啊，这个下蛋，鸡啊鸭啊，它温度啊，现在也可以不用，保温箱也可以啊，以前不行啊，这个。鹅妈妈、鸡妈妈啊，一定要屁股啊，这个下半部呢啊，要敷在上面，给它温暖。温暖以后呢，它有这个温度以后啊，它才可以这个在里面成长。孵蛋啊，可以当动词啊，孵蛋也可以当名词。可是它也可以当送菜的窗口啊，这两个意思差多少？送菜啊，就是一般的有时候那个厨房啊，厨房有时候门平常是关起来了，啊，不要让客人随便走进去。可是送菜呢，有个出菜的窗口，啊，或者船上啊，船上也是有这种小的窗口，啊，像窗子啊，开一个小口送菜，啊，可能按个电铃啊，什么或叫一声啊，送菜出菜，啊，出菜的窗口，你看意思也不相关了。Attention 是立正扫息啊，解散啊，也可以是照料。啊，立正跟照料不一样，所以这个也一字多义啊，已经讲了700多个啊。当然，每个字不一定是只有这2个啦，有时候有4个、5个、6个、7个、8个的啊。我们一次只讲一个啊，免得太过于复杂啊。其实常常不止啊，有时候看到一个字最多可以有20几个意思啦啊。当然有些字是因为词性的关系啊，有不同词性，意思很接近啊，但是只是意思我完全不一样了。这看到7、8个。十来个意思完全不一样，也有一些字啊，一般比较常见就是意思完全不一样，可能2个、3个、4个啊，这种蛮多的啊，所以这个一字多义很麻烦。然后 better 是更好的吗？比较好的这个很简单，一般说谁不会啊？这个字太简单了。长辈名词长辈，哎呦 ，better 也可以当长辈啊，比我更好的形容词嘛，变名词长辈啊也。Blessed 一般是强风啊，一阵出来一阵强风啊，当然不是像台风，就是突然一阵吹来强风啊，来无影去无踪，也可以是愉快的经验啊，强风不等于愉快的经验啊，所以这是一字多义的例子啊，所以我们抽丝剥茧把都找出来啊，我们来看看这个意思啊。Hash 啊，除了是肉末、洋芋泥啊，洋芋就马铃薯啊，也可以是混乱 mess 一团乱。My children made a hash. 好，刚刚写的不顺啊。My children made our house a hash. My children made our house a hash. 啊，常常用 make a hash 弄得一团乱。我的小孩子啊，昨天我刚好我们这个夫妻2个不在家，
结果小孩子呢就是可能兄弟啊，或者找一个阿姨啊，找个 babysitter 啊照顾一下，可是没办法，小孩子还是把家里弄得一塌糊涂啊，弄乱七八糟啊，回来以后把小孩子骂了一顿啊，所以 make your hash 啊，弄得一塌糊涂，乱七八糟，混乱。这个 hash 一般讲孵蛋啊，这个鸡啊、鸭啊、鹅啊孵蛋，也可以当送菜的窗口。A small opening which allows food essentially to be delivered. A small opening which allows food essentially to be delivered. 一个小的一个开口啊 ，opening 就是一个开口啊，也可以讲这个空地啊，就是没有障碍物的空地啊，开口都可以，意思很广泛。啊，关系代名词可以让这个食物啊等等啊，就是可以传送啊，可以递出来收回去啊，出菜的时候放回去啊，放出来啊，这个跑堂的就把菜拿去给客人，那有的时候吃完了啊，就放在那边送回去啊。There's a serving hatch between the kitchen and the dining room. There's a serving hatch between the kitchen and the dining room 啊，厨房跟餐厅中间有一个送菜的窗口啊，厨房跟餐厅中间有一个送菜窗口，所以这个很好用啊。所以像是跟老外这个吃饭，然后你突然讲一个 hatch 送菜的窗口你指着那个地方，搞不好有些老外搞不清楚或者旁边有老外有华人，那华人就问，这个那个送菜老刘啊，小张啊，那个送菜窗口英文怎么讲 ？Hatch， 他说不是孵蛋吗？但 hatch 就对了，名字 hatch， 对你很崇拜老外一听，这种字你也知道很佩服，觉得你英文学得不错。There's a serving hatch between the kitchen and dining room Attention 说的是立正，也可以照料special care 特别的照护。Children need a lot of care and attention. Children need a lot of care and attention 小孩子嘛，需要很多的关怀两个不一样 ，care 是关心、关怀、嘘寒问暖attention 照顾把屎把尿、把擤鼻涕所以一般人没有生小孩不知道父母恩养儿方知父母恩平常不知道就养小孩，当初我的父母帮我把屎把尿帮我擤鼻涕我的乳牙坏掉的时候还是这个弄牙齿然后大哭大闹时在照顾我我身上这个不小心那个受伤了割到了，这个父亲碘酒原来当初父母是怎么照顾我养儿方知父母恩。Children need a lot of care and attention. Better 说的是比较好，形容词也可以长辈 superior a senior person 就是一个长官地位比你高或一个比你资深年纪比你大，就长辈或者长上，我们就说长官、长辈反正就是地位比你高的。Don't be impolite to your betters 也有各种的嘛，各种长官、各种长辈，所以加 s 可以加 s 这个是可数名词，可以加。Don't be impolite 或者你写个 Don't be rude RUD 也可以 to your betters， 不要对长辈对长官资历资格地位年纪比你高所以这个现在很多小孩子不太礼貌，对长辈不太礼貌像很多缺乏家教，我们叫没大没小，没有家教有一些就很有家教，叔叔伯伯阿姨就很有礼貌，会叫有的根本不叫，打死不叫因为有的父母教的太过头，不要跟陌生人讲话，陌生人可能会把你拐走别讲话，他跟你讲什么不要回答等到让爸爸妈妈处理有的教过头了，有的不会那个你有看过叔叔伯伯你就要赶快叫阿姨有的虽然你可能不太熟，但是你可以问叔叔阿姨什么事情这每一个那个父母教法不一样，有的小孩子这个很不懂礼貌有的非常有礼貌不一样。Blessed 本来是强风也可以当愉快的经验A very enjoyable experience. A very enjoyable experience. 一个非常的 enjoyable 就很享受的一个经验。I had a blast when I had a dinner with you last night. 我昨天晚上跟你
一起吃饭啊，比如男的跟女的讲，哎呀，美女啊，今晚跟你吃饭啊，简直像一阵强风一样啊，这样听不懂啊，是很愉快的经验。这边不是强风啊，很愉快的经验啊。然后再把这些一字多义念一下，这个啊讯息量比较大，可能不太熟悉啊，你不太习惯一字多义啊，你就可以看2次、看3次，慢慢熟啊。你看700多个字了，如果你都有大部分有看过啊，所以这个视频看的比较少啊，这个很奇怪，这个很重要啊。如果你假设真的看到这么多的话，那你这个对这个英文单字基本功啊就非常扎实。My children made our house a hash.My children made our house a hash. There's a serving hatch between the kitchen and the dining room. There's a serving hatch between the kitchen and dining room. Children need a lot of care and attention. Children need a lot of care and attention. Don't be impolite to your betters. Don't be impolite to your betters. I had a blast when I had dinner with you last night.I had a blast when I had dinner with you last night. 我有15个频道啊，不是一个啊，所以你可以按15个订阅。我希望你能够按15个订阅啊，表示啊，你这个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啊。当然，你觉得我视频很烂啊，对你没帮助，你就不用按啊。记住，按15个啊订阅啊。这集讲到这里。